来念台语囡仔歌。天乌乌是，天乌乌要落雨，一仔鱼要带某，古代做媒人，鲤鱼做查某，久担顶虾拍鼓，水鸡光叫大巴肚，田里野鸡叫艰苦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：天黑黑4。天黑黑要落雨，鲫鱼要娶老婆。台湾鲤鱼做媒人，鲤鱼当女生。龟挑灯，虾打鼓，水鸡抬叫大肚子，田螺举旗喊辛苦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